时间正值2025年12月25日，同样是深冬里，一边是深圳街头24小时不打烊的绿色柜子前，人们从容扫码，按需领取，手里捧着新鲜食材，准备家常饭菜，眼里藏着感恩与体面；一边是美国各地食物分发点，刚开门就乱作一团，推搡拉扯间，货架被搬空，连社区共享冰箱都被哄抢殆尽。有人为半袋饼干争得面红耳赤。当深圳食物银行的暖心画面刷爆推特、脸书，海外网友集体破防。为什么中国能把免费食物做成一场温暖全城的公益盛宴，而美国在圣诞节当天却连基本秩序都守不住？这场跨越太平洋的民生对比，藏着一座城市的温度，更藏着一个国家刻在骨子里的民生底色与担当。先把镜头对准中国深圳福田区的街头，那些不起眼的绿色智能柜，近期成为了全网热议的暖心坐标。别误会，它们不是售卖零食的自动贩卖机，而是专为传递善意而生的24小时食物银行，不设门槛，不分身份，用最体面的方式守护着每一个人的日常暖意。自2022年5月31日，福田区民政局正式启动这个公益项目至今3年半的时光里，这些柜子就像沉默的守护者，扎根在繁华商圈、老旧小区、写字楼旁，把暖意渗透到城市的每一个角落。据新华网12月24日最新报道，截至2025年12月下旬，福田区已累计投放22台智能柜机，全面覆盖辖区10个街道，让需要帮助的人出门就能遇见温柔，从容筹备一顿有温度的家常饭。存进去的是食物，取出来的是温暖。每台柜机上的这句标语，不是空洞的口号，而是无数人亲身经历的日常。12月25日清晨6点，天刚蒙蒙亮，志愿者刘先生就骑上电动车，穿梭在福田区的大街小巷，准时对接合作商家。超市备货多余的新鲜蔬菜，蛋糕店剩余的现烤面包，便利店临期的牛奶，其实都还好好的，只是过了最佳售卖期，丢进垃圾桶太可惜了。刘先生一边熟练地检查食物品质，一边将食材分装打包，仔细剔除发黄的菜叶，逐一核对保质期，确保每一份入柜的食物都安全可食用，能撑起一顿像样的家常餐。就像本地一家蛋糕店的负责人张先生说的，日常生意繁忙，每天都会多准备不少糕点，今天也特意把8份剩余面包送到这里，不是负担，而是想让这份甜蜜传递给更多人，让食物发挥真正的价值。这份细致与严谨贯穿了食物银行运营的每一个环节。福田区民政局工作人员曾嘉文介绍，项目采用政府搭台、企业参与、社会组织运营、全民共建共治共享的模式，既从源头减少了食物浪费，又精准帮扶了困难群体，形成了完美的公益闭环。为了调动企业积极性，当地出台了实打实的优惠政策，对企业捐赠的食物以原价的15%作为公允价值确定捐赠额，并给予相应税收减免。这一政策吸引力十足，目前已有近100家企业主动加入。河马先生深圳益田店就是其中的代表。店长王卫民坦言，把原本可能被丢弃的合格食品捐赠出去，企业不仅减少了垃圾处理成本，更实现了社会价值。这是一场企业、社会、受助者3方共赢的好事。更让人动容的是，项目充满人性化的运营机制，真正做到了帮扶有温度，尊严不缺位。项目严格遵循先特惠再普惠的原则，每天晚上8点前，智能柜优先向低保户、低收入家庭、失独老人、残疾人、环卫工人等特殊群体开放，备足了新鲜蔬菜、面包、牛奶等日常食材。这些群体只需通过 i 深圳 APP 完成实名认证，就能在线上一键预约，线下扫码领取，全程无接触操作，最大程度保护了领取者的隐私，彻底消除了传统救助可能带来的心理压力。74岁的刘云南老人就是这里的常客。12月25日清晨，他熟练地用手机扫码，
从柜机里取出1包新鲜蔬菜和2个面包，脸上满是欣慰。年纪大了行动不便，儿女又不在身边，有了这个柜子，不用跑远路就能领到新鲜菜。政府想得太周到了，到了晚上8点，柜机里剩余的食物会向全体市民开放，无论是加班晚归的上班族，还是想给孩子普及节约理念的家长，都能按需领取。市民刘丽就经常带着11岁的女儿来这里，她指着柜机上的标语，您的每一次领取都是在用实际行动减少食物浪费，耐心地给孩子讲解，这些食物来之不易，凝聚了很多人的心血，我们只领自己需要的，既不浪费又能帮助别人，这是最有意义的一刻。对他而言，这不仅是一次简单的食物领取，更是一堂生动的环保与公益公开课。有工作人员透露，日常物资供应充足，每次上新20余份食材，往往不到1小时就有不少人预约，剩余的也会在3小时内被领取完毕，全程井然有序，从没有出现过哄抢的情况，每个人都在用心传递善意。3年半的时间里，这些绿色柜子交出了一份令人动容的成绩单，冬日里更是暖意满格。据统计，项目累计接收捐赠食物约50万份，相当于节约了195吨食物，减少390吨碳排放，惠及近50万人次。仅12月24日至25日当天上午，就接收捐赠食物1200余份，惠及超300人次，其中不乏爱心企业捐赠的优质日常食材。更难得的是，得益于精准的运营和充足的供给，食物银行实现了每日估清，从未出现过食物积压变质的情况，也从未发生过争抢混乱的现象。善意的循环在冬日格外暖心。有一位受助者此前多次领取食材，深受触动，今天特意加入志愿者队伍，和刘先生一起穿梭在街头收集食材。还有不少企业在参与捐赠后，主动扩大合作范围，筹备更多优质食物送入食物银行，让温暖不断传递。深圳综合开发研究院产业经济研究所执行所长谢海曾评价，食物银行超越了简单的物质给予，用创新的方式回应了减少粮食浪费这一全球性议题，用富有尊严的方式疏解了部分群体的临时性困难，更培育了互助精神。这段话精准概括了项目的价值。而当深圳食物银行的视频在海外走红后，海外网友的评论更是戳中人心。有推特网友留言，这才是现代城市该有的样子，不是冰冷的高楼大厦，而是人与人之间的守望相助。还有网友羡慕的表示，在中国连公益都做得如此细致体面，这是对人的尊重，是我们望尘莫及的温暖。然而，当深圳的绿色柜子在圣诞节传递温情时，大洋彼岸的美国，圣诞节当天的食物救助现场却上演着另一番令人揪心的景象。12月25日清晨，美国社交媒体上的热门话题全被食物救济长队占据，不是圣诞新品发售，也不是明星见面会，而是从纽约皇后区到北卡罗来纳州罗利市，各地食物银行前都排起了数百米的长队。有人凌晨2点就带着折叠椅和厚外套守候在门口，在寒风中瑟瑟发抖，只为给家人领取一点节日口粮，勉强凑一顿圣诞餐。这场圣诞节民生危机叠加了近期美国南部冬季风暴的余波，部分地区仍受物流受阻、物资短缺影响，进一步加剧了食物紧张局面，让本就艰难的底层民众在圣诞节雪上加霜。圣诞节当天的物价飞涨，让无数美国家庭望而却步。受关税政策影响，美国在线贷款平台 LendingTree 最新研究显示，每位美国消费者的圣诞季额外支出平均增加132美元，其中食品糖果类人均多花12美元。超市货架上的圣诞火鸡价格同比上涨28%，一小盒蓝莓从5美元飙升至9美元，一棵6英尺的进口人造圣诞树涨价至129美元，
普通家庭根本难以承受一顿像样的圣诞餐。美国劳工部12月24日发布的数据显示，圣诞前一周食品价格指数环比上涨3.2%，节日食材涨幅尤为显著。面对居高不下的物价和物资短缺，不少家庭被迫缩减节日开支，折扣店和食品救济需求激增。食物银行成了底层民众圣诞节唯一的救命稻草，但这里的场景同样令人无奈。罗利市跨信仰食物转运站总裁兼首席执行官罗恩·普林格尔，一位有着25年公益经验的前空军牧师，在圣诞节当天接受采访时直言，这是他职业生涯中最艰难的一个圣诞季。我和全美各地的食物银行都有联系，过去25年多里，从未见过这样的景象。据他透露，该机构早年每月仅服务约150人。圣诞节当天的需求创下历史新高，仅上午半天就接待了超1200名求助者。队伍中不仅有低收入群体，还不乏西装革履的中产阶层。他们因经济压力和福利削减，不得不放下尊严领取救济，只为给家人一个不那么窘迫的圣诞节。海外网友的羡慕，从来不是对一个智能柜的追捧，而是对中国民生保障理念的认同。我们追求的发展，从来不是少数人的狂欢，而是让每一个人都能被温柔以待。我们打造的城市，从来不是冰冷的钢筋水泥森林，而是充满善意与温情的家园。中国的食物银行用行动证明，真正的现代文明不是看 GDP 有多高，不是看高楼有多雄伟，而是看对弱者有多包容，看能不能让每一个人都活得有尊严。深冬的寒意笼罩大地，深圳的绿色柜子依旧24小时亮着灯，像一颗颗温暖的星辰，照亮着城市的每一个角落。那些被精心分装的食物，不仅填饱了肚子，更拼凑起一个个温馨的家常餐桌，温暖了人心。那些跨越国界的赞叹，不仅是对一个城市的肯定，更是对一个国家的认可。在中国，这样的日常温暖从不稀缺，从深圳的食物银行到遍布全国的社区救助站，善意始终在这片土地上流淌，从未间断，让每一个人都能感受到生活的温情与尊严。在河南郑州，社区工作人员12月25日当天为独居老人配送免费爱心餐，每一份都带着温度，确保老人寒冬里能吃上热饭。在浙江杭州，不少餐馆推出爱心剩菜盲盒，把剩余菜品低价或免费送给有需要的人，让善意不打烊。在四川成都，志愿者们组建了食物共享群，把家里富裕的食材分享给邻居，减少浪费的同时，增进了邻里情谊。这些看似微小的善举，汇聚成了中国民生保障的强大力量，让每一个身处困境的人都能在寒冬里感受到温暖与希望，体面地度过每一天。或许这就是中国最动人的力量，不张扬，不刻意，却总能在细微之处用最体面、最温暖的方式守护着每一个人的尊严。中国早已用行动给出了答案，真正的强大国家是有能力让每一个公民都能安居乐业，让善意循环往复，让温暖蔓延四方。真正的现代城市不是靠高楼大厦堆砌繁华，而是能让每一个人在寒冬里从容领到一份热饭，心怀希望地走向明天。深圳的食物银行火遍全球，火的不是柜子本身，而是藏在柜子里的民生温度，是中国人刻在骨子里的互助精神，是中国政府以人民为中心的发展理念。它向世界展示了中国的现代城市模样，也让每一个中国人为之自豪。我们的祖国总能用细节温暖人心，用担当守护民生，让每一份善意都能落地生根，让每一个人都能在这片土地上被世界温柔以待。相信在未来会有更多城市加入这场温暖的公益行动，让食物银行遍布大街小巷，让善意照亮更多人的生活。而中国也将继续用自己的方式书写着属于现代文明的温暖篇章，向世界证明，唯有以人为本的发展才是最有温度、最可持续的发展。唯有充满善意的国家，才能真正赢得世界的尊重与认可。